湾行旅大安店，从捷运复兴忠孝复兴站步行只需3分钟即可抵达。Location 非常好，价格又不贵。大厅有免费的咖啡机、饮水机，出电梯来开箱今天入住的房间201号房。房间入口处是衣柜，有必备的保险箱、免治马桶，浴室是干湿分离。房间干净舒适，今天订的是1张大床，有一个小沙发茶几、书桌。